啊，老祖宗有智慧，老祖宗有，在过去我们在历史上看到五千年长治久安的经验，长治久安的智慧，长治久安的方法，长治久安的效果摆在这里。你不回头，你去找现在这些科技，找现在新的东西，解决不了问题。回头是岸，只要回头，问题肯定能解决。嗯哼，回头是岸，但那个回头是回到伦理道德的基本价值。对，和那个基本价值可能会包含什么样的内涵呢？否则的话，一个伦理道德是一个大的总目，对不对？我们要放到哪些具体的内涵上，大家听起来会更具体，而且知道说怎么做。对，帮助头首一个帮助我们开智慧，智慧能够辨别邪正、善恶是非，你首先能有这种辨别能力，然后帮助你转恶为善，转迷为悟，转迷为悟，问题就解决了。啊，今天我们缺乏这个智慧，没有智慧就没有勇气。啊，遇到困难，没有法子解决。啊，原因在此地。在请教县长之前，我再追问、再请教师父一个问题啊，您认为在现代谈伦理道德的重建，我们对政治或对政治人物啊，该不该有一些寄望？就寄望他们透过政治能够把这个道德的重建啊放到政府的政策里面，放到教育的政策里面。可是也有人会说，政治人物常常是反面示范啊，他或者是轻忽道德，或者是他用他的实际的政治作为呢，是表示说他们对道德的不重视，或者是他们很容易把道德当成是一个口号，变成一个标语。所以您会怎么看待，比如说朱县长在我们这里，就怎么看待一个政治人物、政治的领袖，他们在伦理道德的重建里面扮演的角色？这个是关键的问题。嗯哼，我记得我第一次认识凤凰的董事长刘昌乐先生，我就告诉他一句话，我说现在的社会能够拯救社会或者是毁灭社会有两种人。他问我哪两种，我说第一个是国家领导人，第二个就是干你这行的人，做媒体的。他现在想起来了，我说你这行很厉害，不能轻视啊。啊，我说你怎么会这个有这么大的权势呢？我说你想想看，你每一天播放去的内容，你这是社会教育，你教全世界的人在干什么？